王宝强、马蓉离婚案已经过去一年多了，如今马蓉打着公益的名号活跃在微博平台，一直蹭着各种热度。王宝强也从出轨事件中慢慢走出来，电影事业也稳步上升，之前还被曝和熊乃瑾好上了。王宝强和熊乃瑾这两个人其实关系扑朔迷离，在工作上王宝强和熊乃瑾有过很多的合作，一起演唱过电影主题曲，一起走过红地毯。熊乃瑾也在多个场合表达过对王宝强的欣赏，粉丝们很是心疼在前一段婚姻中受伤的王宝强，看到熊乃瑾在王宝强人生低谷时走入王宝强的生活，粉丝也很为王宝强高兴，但当时的两个人很是低调，没有做任何回复。最近熊乃瑾一张街拍让王宝强又热得不行了，照片中熊乃瑾穿着宽松的连衣裙，韵味十足，热情的粉丝又打开了联想模式，难道是王宝强又有宝宝了？近日熊乃瑾回复了，而一向处事不惊的熊乃瑾一句简单的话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，这是养生之道，让事态平淡了下来，看来熊乃瑾有自己独特的智慧。